你有没有看过星空？夜空中永远有一颗最亮的星星，周围好像一片空白。但你其实，如果你仔细看，你就会发现周围其实并不是什么都没有，只不过那颗星星太亮了，周围那些微弱的光就容易被忽视。一个人感觉孤独的话，是不是他忽略了周围某些渺小的存在？虽然我不知道你因为什么而烦恼，但我想做那个替你驱逐烦恼的人。可以给我个机会吗？你要带我去哪儿啊？去一个所有人都找不到你的地方。没想到离市区这么近，还能看到这么美的星空。是啊，可惜在市区里面永远看不到银河。我记得我小时候一到夏天的时候就能看到漫天的银河带，这样多好啊！中心的星星很亮，但是周围的星星也有自己的光。带了这个，来。哇！啊！所有的烦恼就像这个烟花一样，烟消云散了。我们都是自己人生的编剧，为什么不给自己写一个好的结尾？你这话说的就跟夸火盆似的。都是搞创作的，不要这么不浪漫嘛。冲向银河，轰向宇宙。